卓在泰国做出一连串的脱序行为，他的妈妈迪英也表示疑似是遭到泰国人下蛊，因此事后也赶紧来到乌来这间庙宇请求洗澡协助化解。根据平面报道透露，孙安佐回台后经常不吃不睡，还会突然往外冲。爱子心切的迪英除了带他求助身心科，也接受朋友建议，找上有观音代言人之称艺人阿西的老婆西嫂帮忙。朋友来拜拜，别人有介绍，可以请他们就是来这边做参拜的动作。看过是最近，社龙我姐见过一两次。夫妻两心急，求神拜佛，但儿子偏偏不信这套。迪英只好偷偷拿孙安佐衣服到庙里化解。直到有一天，他突然跟孙鹏说自己身上的蛊已经被拿掉。来的话，其实状态其实，你说会不会担心儿子？当然一定会啦，多多少少都会嘛。哎呀，这是天下父母心。迪英表示，孙安佐的情况好转许多，甚至可以开车出门。不过，他也提到儿子前女友阿乃曾介绍四海帮成员给孙安佐认识，甚至将他带到泰国做翻译，没想到回来却变成这副模样，也让迪英气得直言：“我跟他没完。”安佐，你有什么话要说？安佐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只想看动漫。2018年3月，孙安佐才因为在美国持有枪械跟大量子弹，被以恐怖威胁等罪关押238天。孙鹏、迪英夫妻俩为了救爱子，跨海打官司，烧掉3000万，甚至还被诈骗30万诉讼费。事件好不容易才落幕，没想到这回又在泰国闹出风波，也让父母操碎了心。三立新闻陈英祥、赖欣怡新北采访报道。